现在没大陆啊，谁最有细菌？老板，给你吃呗。谢谢老弟呀，这个肉怕是有点素吧，这个人生无常嘛，是大肠还是小肠，这么大个贝壳，难保它多少有点海鲜吧，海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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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再拿这个来糊弄我，这不是海鲜吗？蟹的肉都不选，不怎么想肉肉肉，哈哈哈，真的有肉啊，那我没得选了，可是人生无常啊，大肠小肠大肠小肠大肠，哈哈，还是卤的，元宵为我生气，哇什么哇，今天就算天塌下来，这个波士顿也是我的。小万，做人不能看表面啊，难道你忘记上次花椒了吗？啊啊，怎么是花椒，老哥，所以说啊，做人不能被表面现实所迷惑，对吧？有人我的吃点亏了，我来吧。表哥，你还要选波士顿啊，你忘记你才多少根呢？啊那给你吧。哇，我都等了多久了，波斯顿，哎，肉呢，肯定在下面，下围下围下围，紫孙叶，配合你提醒我呀，差得出来了，那我就放心了，这三个蛋长得还挺可爱的，但是再可爱那也是个呆呀，这三个国际手势啊，我声明最后别人不尊重我了，我今天就来收拾你。是什么是什么是什么，我的小宝贝啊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哎呀，做人还是不能看表面啊。真香啊，就剩个鸡蛋，看我的，还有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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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好还有几个蛋。哎呀，原先我与我生气，你有什么好吃的，这个好吃懒做，大爸，我说的就是你，说谁呢，谁好吃懒做了，你看你从早上起来嘴巴都没停过，你给我放下。
这个 QQ 团团 ，QQ 团团有什么好吃的？我要吃肉。这个白凤美，这不就是我吗？有人，你跟白凤美就差那么一点点，相似度有那么1%。身在福中不知福，就是。是什么？是什么？这叫白富美，我不知道她美不美，但她管饱啊，两个。QQ弹弹肯定是牛肉丸嘛，这个比较适合大胖。能不能尊重一下，给我一点选择权啊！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原来是猪蹄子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个猪蹄子太肥了吧！看我的！四大鸟牛丸，切，原来是卤粉，配个卤蛋哦。开饭喽！今天我们吃鸡翅哦，一人一只。这个是小胖的，这个是大胖的。这么小的鸡翅，我才不吃呢。啊？那你的呢？一人一只，我也有。好饱啊，你们呢？啊，完喽！我跟你们说，我表妹真的要来了，我不用洗碗了。哎，吃个饭还啰里吧嗦的、啊、你小子不懂规矩。